我们从头开始，正好你可以教教我嘛。没兴趣。别那么小气嘛。哎，你最喜欢的是哪辆摩托车啊？你还不知道啊？哦，原来是我给你买的那辆啊。那是你赚的第一笔钱，也是我的第一辆车。我们不请自来了，欢迎不？要是我们说不欢迎呢？那我们就赖在这儿，直到你们欢迎为止。别我们的了，我可不在里边了。栗子姐啊，这只啊就交给你了啊。没问题。我今儿晚上的目的呀，是对这只下手。吃栗子吗？谢谢。哎，你会打游戏吗？不会。那他会吗？你看他那农民进城样，估计也不会。这是《使命召唤》的最新版本吧？我在网上看过介绍，哎。你起开，别挡我！我说你起来！哎呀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刚才光顾着看屏幕了，以为游戏演示呢，原来是你打的呀！哎，那正好，我们从头开始，正好你可以教教我嘛。没兴趣。别那么小气嘛，教一下了。就是，我会是个好学生的，一定虚心受教。我只给你3次机会啊！如果3次你全在第一关通关前就死了，以后就别再来这儿烦我。行，没问题，那就开始吧。哎呀，你看你后边还有人呢，箱子后边，箱子后边。看什么呢？又来人了，你快点！这帮孩子这不干嘛呢？那么热闹。你过去看看不就知道了吗？哎，你真给我逗的，人孩子玩正高兴呢，我过去问人家干嘛呢？你们，我烦不烦呢？哦，对了，刚你洗澡时有个电话，好像是郊区的号码。是吗？不认识什么郊区的人，哼，关了。睡觉。你后边。哎呀，你会不会打呀？哎呀，你赶紧走吧，别再碍事儿。哎，你死了！哎，太好了，终于不用照顾你了。这一次，我肯定能通最后一关。他大学不是学打游戏专业的吧？我也正琢磨这事儿呢。哎，你感冒好了吗？好了。你也太弱不禁风了，以后每天拖着羊一起晨跑吧。啊？我起不了那么早。那就早点睡嘛。耶，搞定！怎么样，林大哥？再来一局。会的还装着不会玩，无聊。哎，你不是吧？技不如人就开始跳歪理了。再说了，我说过我不会打吗？我只是平时很少打单机，都是在线玩的，所以才让你教我的嘛。我也能趁机热热身，顺便呢也探探你的底。你刚才那副天下无敌的架势真惊着我了，我怕露怯才出此下策的嘛。我多谦虚谨慎呀。你想过叫板是吧？哎，我还真想跟你叫板了。这样吧，咱俩赌一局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每天打3局游戏，打什么呢？由你选。3局全胜算我赢，你只需要赢1局就算我输。我要是赢了呢，第2天你就要跟楚木去晨跑；我要是输了，你就可以自由活动。在这期间里，我可以无条件的教你各种游戏的攻略和技巧，而且保证随问随教。怎么样？这赌局你敢接吗？我起不了那么早。要你早点睡，就这么定了。再说这游戏还没开打呢，你就铁定觉得自己会输啊？我怎么会输啊？比就比，来。好，那
那赌局就从现在正式开始了啊！来吧，选游戏吧。走。走。大早为你早，今儿正式上班了？对呀，快下去吃早点，别第一天就迟到。好。哎呦，你慢的也太离谱了吧！哎，小怪物，该考文化课了吧你？下个月。复习怎么样？能考上吗？肯定能考上，是不是？知己啊！嗷了。李姐，加副碗筷。哎，来了。你们俩这是？晨跑。你们在哪儿晨跑啊？小区里边啊。怎么不去山顶啊？山顶啊，小区里黄路都跑成这样了，上山顶还不得让我给他背下来？哎，我以前当运动员时候跑得横着呢啊，我这是刚开始不适应。哎，我手里打听你在哪儿做运动员啊？那不是小时候梦想吗？张口就来。不错嘛，杨开始替楚木着想了啊。也没有，我就是不想给我自己添麻烦。哎，宠物，你太丢人了，我的脸都被你丢光了。你赶紧吃完口上楼换衣服去。今天罚你骑自行车送我上学。不是大姐，你那学校跟这隔着区呢，我要骑自行车不得天黑了？那就送到公车站，快点儿。走，我也不吃了，我直接冲澡去了。你们吃吧。哎，那我也该走。要不然迟到了。你今儿上学吗？上啊。送我上班吧。好啊。我吃好了，你慢慢吃，拜拜。不是。嘿，怎么回事？这一夜之间，他们全混成自己人了，把咱俩给搁外头了。谁能告我发生什么事儿了？到底？那我不当领导人是不是？我这暴脾气，你还笑？行，我再给你吃点豆腐脑。